今天一位50多岁的大哥开着香槟金帕拉梅拉找我维修减震。大哥说他很早之前就有在看我们的视频，一直也没时间过来。车跟了大哥将近13年的时间，前2年因为工作去到了国外的分公司，将车停在地库，半年前才回来。到地库开车，发现减震已经坏了，去了很多地方想修好，可是都说不能修，只能换新的减震。大哥不想换新的减震，于是一家一家的来。偶尔的一次，刷到了我们维修减震的视频，当即联系了我们，确定好了方案，就开过来维修了。接着维修师傅将所有的换新件进行靠压，1个下午的时间就将老减震修复回去了。你们觉得这么久的减震是换新还是维修呢？